中央宣布在下周二就可以降级了，而之前受到三级警戒影响的国民党党主席选举有没有可能可以重新来办理呢？其实关键的时间点预估就会在7月28号，也就是下中山的国民党中常会就可以来决议了。而根据党务人士透露，他说他们呢包含像领表啊、登记啊以及选举，大概至少45个工作天，也就是最快的时间点可能会落在9月下旬。而投票的方面，资格呢是要入党时间满一年，恢复党籍满一年。那党费的缴交期限呢是在5月7号前就可以来投票。至于现在的人选，除了国民党主席江启臣已经表态要寻求连任之外，还有像是前彰化县长卓伯源，他也已经说了要参选。至于呢连胜文，则是说朝着这个方向做准备。另外还有呼声很高的朱立伦，据了解，其实他本来在三级警戒之前呢，可能就会来宣布，但是受到疫情的影响，所以如果降二级的话，可能就是他宣布的时间点。另外还有像是韩国瑜，也是被大家讨论度非常高的，但是也有党内人士有一些不同的意见，因为认为说最保守的方法呢，应该是要等到内政部宣布政党选举的办理指引之后，再来决定时间点会比较恰当。请大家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